回来，要成为我的人了。你又能阻止什么？换我吧。你知道你在讲什么吗？就你也配？我或许不配，但却比师尊适合得多。我可以代替他，成为你想要的利刃和凶器，可以代替他，成为你想造出的杀人恶魔。师妹，换我吧。还有心吗？他在喊你，他在喊师尊，你听到了吗？你为什么不救他？啊！你为什么不救他？心是石头做的，你从来都没有在乎过。你算什么东西啊？也配用他用过的东西，做他做过的菜？楚安宁，这世上再也没有人能做出那一碗抄手了。你再模仿，也像不了他。是小品，自取其辱。墨染。从死生之巅起，用你们的血为我铺路。师尊，今日是徒儿的大好日子，你怎么还是不开心？我没有你这样的徒弟。师尊这样绝情，可当真叫本座心凉啊。收我这样一个徒弟，丢你的人吗？我是骨子里贱了，还是血里的脏洗不掉了？我问问你，什么叫做品性劣质难着？啊？你就从未把我当你徒弟，从未看得起我。但是我曾经是真的拿你当师傅。为何无论我做什么都得不到你半个好啊？墨染，对不起，是师父的错。
叶公子可愿归降？不降。很好，那就都杀了吧。惶惶如风，七十二城，竟无一个是男儿。今日好歹是本座大喜的日子，登顶人籍，同娶娇妻美妾，本座甚至亮着皇后来陪你，你怎么还是那么凶啊？除非你行你的弑君之责吧。你我今已成婚，你是我的人了，再也逃不掉。萌萌，堂哥给你瞧的表演你喜不喜欢？你放过大雪姑。你是在和我谈条件吗？不是，我是在求你。那个是九哥。知道对我说谎会是什么后果？请师尊明鉴。可曾偷窃？我曾。有，我偷了。可曾淫乱？有，师尊不要了，师尊。小弟弟，来，告诉哥哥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姓夏，是玄机长老门下弟子，夏思密。师弟，你甜食吃太多了，会长蛀牙的。无妨，我六岁，不丢人。你喝汤之前，多问一句我有没有吃过饭，很难吗？我也会饿。也会难受啊。
我也是人啊。师弟，我不要你碰我。莫微云，你这个畜生，你怎么可以说他不救你？你仗剑血未尽，那是他带你回家的路。绝不可能，他怎么会救我？他从来不喜爱我，从来看不起我。默然，你的夏师弟，我们的师尊死了。哥，我们再也没有师尊。莫微雨，你还要害他到什么时候？我想带他回家。恭送师尊闭关。师尊，虎年不长，我等你。师尊，我喜欢你，不是徒弟对师尊的喜欢，是我胆大包天，我喜欢你。我脾气很差，我不好看，我不好的，从来都没有人喜欢过我的。婉宁，你看我的眼睛，看到了吗？那是世上最好看的人。对不起，我来迟了，是师父没有保护好你，是师父的错。混沌，如今又见水榭海棠自风流，如今我来救你，我来渡你。情该如古莲之白首，情不知缘由，三千云阶有血色长流，又闻一鸣唤明天裂后黄雀。做什么？回头吧，放过你自己，休想与本座游魂，滚出去。对不起，到最后还要与你争夺这具躯体。要是你的本性能恢复就好。做梦微雨吧，别做大将军。怎回头？故事里花开花落，人如旧。把爱与恨去尘。Thank you.